過界的意見的，就這個職場的情況我回應。陳雄議員都關注到關於政府架構的重整的問題，非常同意陳議員所說的架構的部門的合併的不可以為合併而合併的，只是為減少兩三個部門，每一次來議會講好像要交了功課，少了幾個部門不解決問題的。其實最關鍵的就是併了部門之後是否行政效率有所提升，是否內部管理有所改善，這一些呢成效和經驗呢我們需要去總結。我想下一年呢我們甚至有條件呢做這方面，現在講是太早，因為我們都是剛剛現在是落實了法規和2月1日正式開始合併的。而關於是一互通的應用。